王祖蓝。Hello, 哎呀！哎呀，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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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看到祖蓝就开心。对，好，来问候大家，欢迎祖蓝。Hello， 祖蓝哥。没有悬念了，我知道是你们的时候。哎呀，他们肯定很容易猜出来就是我。还是藏的挺好的，因为第一期前半部分真没感觉到。是祖蓝哥。对，那个面具真的有帮助你，因为我以为超级超级高的一个人啊，真的，杨明。哎，这次啊，真的是完完全全、彻彻底底用歌手的身份出现在这个舞台上了。是，真的，像我刚说的一样，如果17岁的时候就蒙面，真的有可能今天就真的是歌手了。哎呦，选择很重要，而且刚刚在他聊天的过程当中说到那句话，我觉得给我印象就一下子挠到我了啊，就说就是因为自己选择了这条道路，后来遇到了自己的太太，哎，拥有了现在幸福的生活。你看看，没错。哎，我老婆可不是看脸哦，对啊，也是跟这个节目一样。对，好看的皮囊很多，但是有趣的灵魂很少。对，就是我们的祖蓝，是不是有趣的灵魂？那当然了，绝对是，没错没错。谢谢谢谢谢谢。来来来，我帮你拿这个。我可以可以可以，还可以还可以，已经有感情了。那我觉得你少拿了一个。啊，没办法，没办法，那个动不了。你再坚持一期，变成三个头了，就三头六臂。哎，那您今天那个唱歌的时候，其实我觉得啊，就是所谓现在什么录综艺的人都应该向您学习，因为您的每个才艺感觉都能独挡一片天地，好厉害，硬才艺啊！客气客气。我觉得他是一个被生活所迫逼成了大师。我不知道您的真正经历是什么，感觉他也能干这能干那个，但是他每一件事情为了把这个机会能够牢牢的握在手里头，他都很努力的把那个东西做成一个别人无法替代的那个程度，所以我觉得这一点值得我们所有就干这行业的人学习。没错，是不是啊？嗯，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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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是祖蓝在这个舞台上随便一使招，为什么都能亮？所有你看起来游刃有余的事情，毫不费力的事情，其实都离不开你背后的默默努力。是是是，这个绝对是我们舞台上的正能量。而且呢，祖蓝呢在这些时间里面一直陪伴我们，给我们带来了那么多的快乐。今天能够在蒙面唱将猜猜猜的舞台上看到他用歌手的身份跟我们见面，又给我们带来了额外的惊喜。而且谢谢祖蓝跟他的太太给我们带来的夫妻正能量，希望你们永远幸福。我也希望，我也希望，我去努力。再次把我们掌声送给祖蓝，谢谢。